欢迎收看标股玻璃斋，我是最会选股的小谢老师。本周跟各位介绍亚德克 KY 哦。那为什么要介绍亚德克 KY？ 首先啊，亚德克 KY 原本大家就知道，它就是这个气动元件最强的哦，就是台湾气动元件的领导厂商。那这个气动元件，它其实过去很长一段时间以来，大家都可以知道，它就是在自动化设备这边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存在哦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不管是自动化、工业自动化，其实已经行之有年了。这个气动元件都是在这些产业里面，可以受惠的。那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亚德克 KY 还有什么特点？它有一个特点就是说，它营收大部分都是在中国。那在中国过去啊，其实中国的经济成长非常的快速，所以呢，亚德克 KY 的价格也曾经来到非常高。因为啊，中国经济只要好的话，这个成长起来是非常可怕。你如果呢，在中国营收占比很高的人，那你就可以怎么样？吃香喝辣哦。那只是说呢，近期中国经济有一点点怎么样？降温走弱。那降温走弱，大家可能就会开始担心了嘛。所以啊，如果你可以怎么样？你可以反一个想法去想，你可能就可以领先一步哦。就有点像是什么？有一点像是近期的记忆体股价，飙涨。那它飙涨是因为这些DRAM或 NAND Flash 价格飞涨吗？不是嘛？而是，有些产业的人士觉得，有机会，这个供需状况开始翻转咯，价格可能开始过不久之后要开始飙升咯。所以呢，有这样子 sense 的人，有这样想法的人，他就怎么样开始低档布局。所以也同样道理，如果中国的景气开始比较降温、比较低档，它要开始复苏的话，是不是机会就来？所以你看它在中国营收占比是90%，然后呢，它在气动元件的这个市占率啊，基本上仅次于日本的 SMC 哦，它是第二大的哦，大概已经快要到3成哦。所以呢，只要呢怎么样？中国在气动元件需求一上升，亚德克 KY 股价就可能就会不知道涨到哪里去咯，你可能那时候就来不及咯。那你看气动元件其中一些比较新的应用啊，其中一个可以用在这个电动车的电池生产，而这个部分其实是蛮搭配到中国近期的这个产业发展，就是电动车的一个发展速度啊是很迅猛。那另外一个则是机器人哦，机器人也有可以用气动元件，因为它的特点是反应的快，然后成本呢相对来说低，所以呢未来如果在一些机器人的应用上面，它想要怎么样降低成本的话，可能这个气动元件也会是它考量的一个使用的一个用点。所以呢总结起来，过去它在自动化，在工业自动化它很重要，那未来呢它在新能产业，在机器人可能可以找到新的另一春，也就是呢新的另外一个营收的成长动能哦。那我们继续看，那它近期在这个基本面的部分啦，营收其实2024年算是还蛮不错的，相比2023年其实都维持在高位。那搭配刚刚提到的，如果中国经济在低档，然后呢受一些这个政府政策的刺激开始回温的话，其实这方面会是一个蛮大的机会。而且你要知道，中国在机器人的发展方面，算是最近可能是继电动车之后另外一个如火如荼发展的一个产业哦。那再继续看哦，那 EPS 目前相对平稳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获利状况，它的获利状况毛利其实也都很稳定，而且维持在45以上的一个状况哦。所以说最主要就是要回到它在新的机器人，还有呢新能车电池这方面的一个成长，另外搭配到中国整个景气的循环，是不是谷底回升，这两个是最为的重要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股价方面那股价方面呢，目前它在一个季线向上的趋势里面，然后呢股价在这个5日跟10日线这边做一个循环那它顺着这个趋势，加上呢如果呢确实中国的经济开始回升，然后呢新的电池、新的机器人也开始带动新的营收成长，那它股价就很有可能怎么样，沿着季线的趋势继续上攻。所以你应该注意这一种
低基期有机会开始发展的股票哦。这就是本周的标股获利斋分享给大家，我们下周同一个时间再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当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